Hello，你好，波德兰，欢迎来到2026年1月30号星期五的波兰中文电视。我是你最诚恳的主播 Kenny Chan。1月还没结束，就已经传来年味了。明天1月31号在市中心的 Kelly 剧院，2月1号在 Vancouver 图书馆，2月14号在 Happy Valley 图书馆，2月15号在温哥华有马年春晚，2月18号在 Hoge 图书馆。2月28号在会展中心，还有好多精彩的新年活动，欢迎大家携家带眷、呼朋引伴参加。好的，我们来看本周的重点新闻。首先 ，ICE 利用面部识别系统来加强移民执法。其次，俄勒冈人口增加速度在全美在后段班，同时航空公司新规定。肥胖的乘客需要加购第2座位，以及开设 Sunnyside 的医院急诊室发生麻疹的暴露风险，还有波兰惊现强迫劳动，日薪只有2块钱。最后，麦鲁马县的预算削减1050万，县政府呼吁民众填写问卷来表达意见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详细的新闻内容。在 ICE 加强移民扫荡的同时，越来越依赖人脸识别等高科技工具，引发隐私跟公民自由的争议。ICE 近日在执法行动中，大量使用 APP 扫描脸部，就能及时连接联邦跟州政府的资料，快速比对身份。根据文件显示，国土安全部门旗下已经在街头进行超过10万次的脸部跟指纹扫描。法律跟人权团体警告，人脸识别技术从原本多用于入境或是特定调查，后来变成街头执法的工具。相关技术在缺乏透明的监督下，恐被广泛使用，冲击宪法第4条修正案所保障的权利。最新数据显示，本周在过去1年，人口增速在全美的后段班。2024到2025年间，全州的人口增加仅8300人，年成长率为 0.2%， 全美排名倒数第12。报告指出，俄勒冈的人口老化、生育率偏低，高度仰赖外来人口补充劳动力跟经济动能。但近年来人口流入放缓，对未来发展构成隐忧。报告指出，随着俄勒冈人口逐渐老化，加上生育率持续偏低，州内高度仰赖新增的工作人口来补充劳动力、消费市场以及税收来源。专家警告，若移民跟迁入人口持续下降，未来在就业、公共财政跟经济活力方面，恐将面临更严峻的挑战。西南航空从本周2起调整大尺码乘客政策，规定凡是无法完全坐入单一座位的乘客，需事先购买第2个座位，即使相邻座位是空位，也不再自动豁免，引发全美争议。新规定允许乘客在航班未坐满的情况下，于航程结束后申请退费第2座。西南航空多年以来被视为对大尺码乘客最具包容性，但如今他们的政策转向令不少支持者感到失望。批评者指出，在航空公司持续缩小经济舱的座位空间，而美国成年人过重比例居高不下，将问题归于个别乘客，恐将加剧歧视的情况。本周的卫生官员警告，于1月26日上午11点28分到下午1点53分期间，曾前往开设 Sunnyside 医疗中心急诊室的民众，可能已经暴露在高传染性的麻疹病毒。这是俄勒冈第2起确诊病例，全州累计已达4例。官员呼吁，在这一段时间内曾去过该医院的民众，尽快联络医师以确认免疫的情况。医生提醒，如果出现发烧、咳嗽或是皮疹等症状，应先致电，避免直接到医院造成病毒扩散。
位于波兰地区的泰戈市近日爆发强迫劳动的案件。检方指出，该市一间合法登记着成人寄养之家，涉嫌以照顾家人为名，诱骗3名海地的亲属来美国。他们入境后却被迫每天工作长达17个小时，而实际报酬每天仅2块钱，并威胁他们如果反抗就遣返回国。检方在本周正式以医疗保险诈欺以及强迫劳动等12项的罪名起诉一对母女，2人均否认指控，目前在外候审。州政府资料显示，该机构过去曾被发现人手不足、照护失当，业主被捕后已勒令关闭。案件预计在5月开庭。事件也再度引发外界对移民弱势跟照护机构监管的漏洞的关注。麦鲁马县政府宣布，2027年的财政年度一般基金的预算将削减约1050万，而哪些公共服务得以保留，哪些面临删减，将部分取决于居民的意见。县政府邀请居民参与问卷反馈。问卷结果将作为主席以及行政团队编列预算的重要参考，并影响预计今年4月中公布的预算方案。问卷中提供繁简体中文界面，以选择题为主，全程匿名，填写时间约5分钟而已。呼吁民众踊跃参加，以确保各族群的需求能够在预算决策中被充分反映。问卷截止日期为今年的2月22日。问卷请点选新闻下方的链接。以上就是本周的重点新闻。想要获得更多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欢迎透过波兰新闻的网站、脸书、微信跟 App 收看。我们还有 YouTube 频道 PCT TV Online， 欢迎大家关注、订阅、推荐、分享。期待我们下次再见。